闪闪，来，这不比逗猫棒好吗？这个不逗你，你就能主动配合哈。味道好极了。慢点吃。少吃啊，少吃。好了，这轱辘吃完就好了。好了，闪闪，吃点就行啊。念念不忘，必有回响。我们下次再见。果果呀，来吃吗？营养膏？不吃啊？哎呀，你这小牙咧的，小嘴撇的。没试试嘛，对嘛？试试之后再呲牙咧嘴也来得及呀。呀，这汤味道不错啊。也别吃太急。来。好，见好就收。好看。嘿嘿，呀，谁呀？是红军吗？在上面。红军呢？你又不吃，你老吃，老好凑热闹。哎，好了，你看，好看，再给你一口啊！好看，吃的是最正经的，速度也是。非常的均衡。你瞅红领巾，你闻完营养膏，你又闻好看屁股。哟，我们的宝宝醒了，来吃点宝。吃点。咋了呢？配合一下啊，不吃啊？以前也吃过呀，咋了？长得漂亮就不需要营养了吗？不是我拿走了啊，反正阳台阴天下雨的，光线也不好，拍出来你们不一定太美。好看还在这看着呢，你吃的已经太多了，不能吃了啊，吃的已经很多了，你瞅着还这么虔诚，哎呦，你瞅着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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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来抢来了。下次的，下次的啊，好嘞，哎，你好看呐，你瞅你呀，那你这口还给你啊，给你吧，好了好了，够了啊，他是自己进来闻来了啊，他看着这个营养膏了，那你能吃吗？来，行。你瞅你呀，营养膏还怕成那样儿？你以为是虫子啊？营养膏好吃，你瞅，那我冻硬的了。我把营养膏往你嘴里塞了，大帅被我在嘴上抹了营养膏，生气了，气得跑那里去了，不理我。但你的嘴不会撒谎啊，你看你的舌头，搞那津津有味的舔着。大我帅太气够难呛，了。我不舔，我粘在嘴上也不好看呢。我像，来，吃点营养膏。我像爱吃这个玩意儿，尤其吃起来完了还特别享受，眯着眼睛。当然，我像眼睛挺大，眯着也是美男子。味道好极了。宝宝，你咋不吃呢？你爸吃营养膏都发朋友圈了，你看，色神就过来了。色神看到你爸发的朋友圈，他就过来一起来分享营养膏来了。今天光线实在是太影响手机拍摄偶像的美颜了，不是美颜，美貌吧。好了，不吃了，你吃的挺多了，偶像啊，偶像吃了这么多，有什么感言没有？
最少得俩字儿，呕液。我去，我说算了，不拍了，外面噪音太大了。